接下来我们请登记第十一号徐巧芯委员质询。谢谢院长。那我们想请卓部长。再请卓院长备询。卓院长，对不起。徐委员好。院长好。首先呢，要先恭喜您上任。那体恤您在这里呢，要质询也备询一整天哦。想说呢，请你喝一杯饮料。不晓得你平常比较喜欢喝茶还是咖啡呢？咖啡。咖啡哦，好。那院长才是，请您才是，我同意把一杯茶可以拿给我们院长。当然可以啊。好，谢谢哈。来，请喝茶。谢谢，好。当然可以。来，我们在看到这个投影片上面大大的两个字，我想院长应该也看得很明白，叫做选择哈。院长，刚刚您说您喜欢喝咖啡，那我呢却给了您一杯茶。很多人可能会看说，哎呀，怎么可以这样子调戏我们的院长呢？好，我让你选择，可是呢，哎，你选了以后，我却给了你另外一样。我们看一下教育部的国语词典修订本上面对于选择的解释是什么？选择、挑选、遴选、拣选、抉择、选取之意，通常叫做你选了 A 就给 A， 不是你选了 A 就给 B。可是今天很遗憾的是，在台北市的警察局的人事上面，我们在内政部上面，照理来说，我们给台北市长来圈选警察局局长的人选，可是呢，台北市长选了 A 之后，你们却给了 B， 最后告诉我们说这是沟通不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时间序哦，5月27号的时候，我们部长呢，好致电蒋万安市长，问有没有属意的人选。然后呢，蒋万安市长其实我觉得态度也不错，他说中央可以给我们名单相关资料，好、哦，然后呢，当天开给方仰宁跟李希和两个人的名单。那部长呢，您再致电给他，哎，市长选好了，说好，我选方仰宁。结果呢，嘿，你就说啊，给了李希和。这有点像是我们刚才问了茶跟咖啡，部长那个部长说这个我们要咖啡，结果我给你茶。这么小的事情，我们开得起玩笑。可是呢，台北市警察局这么大的事情，坦白说，我觉得我们开不起这个玩笑，因为是面对所有的台湾的台北市的市民朋友，尤其。那个部长，您是这个台北人，也做过我们松山信义区的议员哈，当时也做得非常的好。那如果您还是台北市议员，看到这样子的状况，会不会觉得自己被市府耍了呢？因为这不是选择，是派任。如果没有要给人选择，那我们就直接派任，不要用耍的。我想听听看部长您的回答是什么。谢谢徐委员，我刚刚。说我要咖啡，院长，对不起，刚刚说我要咖啡，有我的喜好，嗯，你给我的是茶，有你的理由，我都笑纳，我也不会跟你换回来。你不会跟我换回来，那你不会觉得说，哎，我刚刚可以选的是茶，可是咖啡，可是你却给我茶，这件事情很诡异嘛？不会啊，我说我选咖啡有我的喜好啊，你给我茶有你的理由啊。所以你觉得说，我都笑纳，谢谢。所以你觉得说呢，这样子的一个沟通哈、哦、是没有问题的，这是100%能够沟通。那你也不觉得在整个过程当中跟台北市政府的沟通有任何的问题，也不觉得你们当初丢了两个选项，结果呢，蒋万安市长选了 A， 你们给了 B， 这件事情行政院在这里的部分呢有沟通上面的问题，未来需要调整吗？所以我知道你给我查的理由是什么，这个理由我就请部长来答复你。好，所以呢，我知道是整个过程啦。那现在李希和局长，您知道的过程跟我了解的不太一样。好，那您说一下，所以我们还是有沟通的问题啊。我想跟这个徐委员报告一下，台北市警察总局的局长的部分呢，原来在签呈公文的时候，就是由内政部来决定。我们知道，但是我们知道台北市是首善之区，所以呢，原先呢，我请警政署把所有有可能可以担任台北市警察局局长的人选，全部要签报给我。
那在沟通的在我们自己内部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认为在报纸上有出现方仰宁这样的名字之后，那我有跟这个蒋万安市长打电话，但是呢，因为市长呢，他可能对于不管是李希和或者是方仰宁两位的学经历都不是那么的了解，因为学经历的完整性在我手中，所以我把两位的学经历提供给他们参考。但是呢，我告诉他说，我认为李希和会比较适合的原因，是因为李希和他曾经在刑事上面，包括在台北市服务的时候呢，他有这方面的经验。那方仰宁校长呢，他现在是警专的校长，他在培育我们警察的新生代，两位都很优秀。所以我们认为，对，所以我们认为高阶警官的选择呢，应该是能够适应台北市现在的任务需求最重要。我不觉得李希和局长有什么不好的地方，我只是觉得如果提供了，非常谢谢你肯定。选项的话，那应该就是按照选项让市长来选，它不是一个选项，而是在沟通过程当中，哪一位警局的人选是最适合台北市的警政跟治安。谢谢局长，这样我了解了，它从来不是一个选项。好，那李希和局长已经正式上任，我也期许他未来可以做得更好。谢谢。但类似以后所谓如果他是沟通，或是选项，或是派任，请直接跟市府讲清楚，不要让人家有不舒服的感觉。不晓得我们部长，我们的这个院长可以承诺吗？这个人事的安排，考虑人家的感受。对，人事的安排有他一定的惯例。我们知道。但这个过程，我认为以后我们可以更精进的。好的，跟台北市保持更好的沟通。好，那部长请回。部长也是这样的认为。部长请回。第二个我想要讨论的是，卓部长，您去过这个院长，对不起您去过海巡署最近。去做海巡署当海巡的靠山，说遇到不法该驱逐就驱逐，我是非常认同您这样子的一个说法的。谢谢。那去鼓励海巡弟兄我也觉得很好，因为他们真的很辛苦，我们也不断的在帮忙争取更多的设备，包含密录器等等但是我想要询问院长，您在巡视海巡署的时候并没有提过过去的这个先前发生的金厦海域的事件，请问您知道金厦海域事件目前发生已经几天了吗？请我们的这个主委先不要回答，我问的是部长我问的是院长，对不起，我一直口误，不好意思。他是在院长2月14号发生的。对，已经115天了。对，那我想要请问一下，您知道目前的遇难者现在的遗体在哪里吗？我问的是院长。我问的是院长，主委请您稍等，我问的是院长，这不是一个很难的，这不是一个很难的问题。我们也去祭拜。我想要问的是院长，您知不知道他们不是？我没有问你祭不祭拜的问题，我问的是位置，这些遇难者他们的遗体在哪？院长。主委有一直跟我说，包括那一天他有跟我说这件事情，他们现在在处理的过程，以及他们对家属好过去的一些协调的过程。还在金门嘛，对不对？我们很希望整个事件就是以我问我没有问的问题，请您不要回答。我问的是他的遗体是否在哪里，人在金门，我是跟你确认一件事情而已，不要这么紧张嘛。好，那呢，我们可以看一下金门事件双方的会谈记事。从2月23号开始，前面有很多的协商，但一直到3月3号以后就停摆了。目前海巡署提供给我们的资料里面，停摆不是在3月3日，14号，这是我跟你们公开所知，你们回复给我的资料，这是我们公开向海巡署所知的资料上面写到的最后一场协商会议在3月13号。你们后来为什么没有继续开协商会议？跟委员报告我们后续其实在3月底以及5月初又有重新联系了两次，但是联系的这两次，我们认为说其实还是重复在卡住的关键没有办法解决，所以这两次仍然没有相当的共识可以来了解。那请问在卓荣泰院长，不好意思，主委主席，我问的是院长，因为现在是我在跟院长咨询的时间。院长，请问一下，在您上任之后，对于这个金厦事件，那遗体还在金门，那事情还未解决，作为院长，你认为应该要怎么样去处理？您接下来的规划会给予海委会的指示是什么？好，这520到现在十几天当中，我跟管主委就很多的业务政策，包括这一件事件，我们都有一些讨论过。
我当然希望他能够在过去已经发展过的一些双方协商的过程当中，能够持续的把这个事情做一个了善，这样才是对王者最大的一个敬意。好，我希望我们的这个院长能够积极，我们有一个跨部会的工作小组在处理。不好意思，主委，您要尊重我哈。我们刚刚都是很好的在沟通，我们也没有吵架，所以请您不要插话。好，那我们的院长呢？我真的希望说我们可以积极的来处理，因为我们难道赖清德总统四年的执政遗体要放在金门1000多天吗？这不是我们希望看到的，所以我们给部长很大的期许，主委很大的期许，也给院长很大的期许，希望能够尽快的来再次开启协商，就算我们知道你们有一些困难有为难之处，但也尽量的去做，院长可以吗？那是也请委员能够听一下主委到底困难在哪里。困难在哪里，其实我们问过了嘛，您就说这个，我给你一点时间说一下。因为卡在对于我国的制度对方不予承认，那问题关键都卡在说我们很希望人道优先来解决，但是当以政治为前提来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真的就很难往前走。所以有可能赖清德院长的1000多天任期都没有办法把遗体运回去。跟委员报告，如果能够双方都以人道为优先，那如果对方他不愿意的时候，那就是放1000多天。我们一直都很努力，其实一直都很努力。知道了，那我们看一下先民众觉不觉得你们很努力，这也是另外一个观点。先前呢，因为我们有承诺要保密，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民调近50%都认为表示对你们的做法是不满意的。好，虽然你们因为我们对于中国的做法我们保密而没有对外，你们说很积极，所以社会大众并不了解，所以你们对社会大众所做的沟通并没有让人民感受到。好，那三月的时候的我们信守承诺，我们对中国有善意。不好意思，我刚刚已经给您回答的时间了，那请您尊重我的发言。因为这是新的议题，我们在讲的是民众对于这个有50%表示不满意，结果我们的海委会主委管碧玲主委仍然被留任，代表包含我们的总统跟我们的院长也认为这件事情处理你们是满意的吗？那请问最后我要问一下院长这个议题哦，就是说你有没有信心在你的任期之内能够把遗体的问题、人道的问题处理完毕？在我们在任的每一天，我们一定把它处理，尽心尽力的处理，但是这有双方政治因素的考量。好，但我们对人民的说明也有一些必须没有办法那么公开。我懂，我了解，但我不希望遗体在赖清德上任的四年之间1000多天都放在金门，这是我的想法哈。那再来呢，两位可以请回了，我们问另外一个问题哦。最近很红的是这个辉达的这个黄仁勋执行长来到台湾，他昨天晚上受访的时候透露哦，研发中心会靠近台北，我们台湾人民都非常的兴奋。可他同时提到呢，电力确实是一个让人担忧的问题，他要把 AI 超级电脑放在电力充沛的地方，而台湾美国商会6月的时候再一次发表白皮书，又再一次提到了台湾需要强化的基础设施，包含电价的稳定以及透明度，还有呢稳定的能源供地，包括70%的成员都对此表达了担忧。我们每一次政府都告诉我们电力足够，但是我们所看到的是电力不断的亏损，台湾各地区不断的跳电，甚至今年的4月15号差一点点北北基要大限电，全世界都知道台湾的电不够，只有民进党政府装睡睡不着。现在更有趣了哈，我们来看看经济部长跟行政院长的看法竟然不同。我们的郭部长，我其实我很尊敬您，您那天讲的很多谈话我其实支持跟认同的，台电应该要照他们自己的努力去赚到钱，而不是永远用台我们的纳税人的钱去补贴，我是认同你的。但当时您说的是核二核三都可检修测试，安检通过之后可以再用20-30年，但是我们的行政院呢却说这个呢我们还是一样非核家园。今天上午卓部长有被问到这个问题，你也说你们两边说法没有不同，会确保电力稳定到2030年要非核家园。那我就问啊，那这样来说的话，我们原本蔡总统所承诺的是2025非核家园，请问你们的非核家园是现在是2020几，
是2030还是2025再加30，还是2025再加20？我们现在大家看不懂，希望我们的部长好院长可以给我们一个比较清楚的回答。我们先请院长好吗？我们只说追求飞核家园是一个追求的目标了。嗯，好，以前说2025，因为经过公投，那个是年限已经不在，但是、啊、年限已经不在了。哎，那个2025已经不在，但是无论如何，飞核家园是人类应该那核二跟核三有没有考虑延役？院长，核二核三有没有考虑延役？依照现行的核管法，现在因为部长有说嘛。核二核三检修测试安检通过可再用20到30年，这是他的说法。那我要问的是院长的看法，我们在您的任内核二跟核三会去做检修跟测试安检通过再用20到30年吗？依照目前核管法的规定，任何核电厂要延役，它必须在5年之前就提出相关的很多安全检查。那你们会提出吗？现在已经过了那个时间，所以行政机关已经没有能力提出了。那你们怎么没有跟经济部长讲，让他在质询的时候说我们可以检修测试还可以有20到30年呢？那这一点我跟部长的看法是一样的。哦，一样在哪里？他只是说如果过了以后那可以用，但是前面的程序我们的看法那现在依法是相同的。前面不就白讲，你说时间已经过了嘛，所以好，我只确认一件事情而已。其实我对经济部长的说法我是很认同的，但我要问的是我们的院长，所以在您的任内，在赖清德政府的任内，核二核三不会延役，因为您说不会延役，因为您说时间已经过了，这是确认的事实吗？照现在的核管法是没有提出延役的可能跟机会的。那核管法要修吗？会提出？行政院没有提出修核管法的构想。您没有提出这个构想，那在赖清德总统任内会有提出这样？不要讲赖清德总统啦，因为您不是赖清德总统嘛，在我们院长的任内会有意提出核管法修法吗？但是核三厂的一号机在今年7月它就必须停役了。对，所以我要问的是所谓的时间点的问题嘛，你们会让它延役吗？你刚刚说是因为核管法的关系，因为法律已经在这里，目前我们所以我问，对，我问的是你们会因为希望核三能够延役而提出院版的修法吗？目前没有这样的考量，目前考量的是延役停役之后我们如何补全它这个停役所产生的电力上的损失，我们可以从其他的新兴的电厂以及能多元绿能的开发，我们认为有办法弥补停役一号机之后的所产生的这个缺口，好，是可以补上来的。好，这样我了解了哈。那我们部长可以请回，因为下一个议题哦，我们要问的是 NCC 的诉讼预算大幅增加哦，那要讨论 NCC 的事情。那这个陈耀祥主委可以上来，但请你不要讲话，因为呢，你已经说你接下来没有要做，自称为 NCC 的过客，问你也没有意思。好，所以我想要问的还是我们的这个院长哈。最近 NCC 又败诉，好，请问您知道是什么案子败诉了吗？最近我对不起，5月13号的时候，嗯，好，您请我们那个过客不要讲话啊。我如果院长不知道的话，我会提供参考，我不会故意要考倒你或什么，没有那个意思哈。是5月13号的时候收到了判决书，中天审。然后呢，那个议题是邱毅莹委员说大概没离开哈，这个案子里面呢，中天审哦，偷打 pass 我都有看到，但是我请我们的过客不要一直骚扰我们的院长哈。再来，凤凰云的事件再审，3月20号有收到判决书，中天是胜诉的哦。我想要请问哦，上述两件案子是否会申请再议？过客可以回答，没有问题，因为您现在毕竟还是主委嘛。来。过客请，请主委回答。报告委员，基本上来讲，再审的案件，如果我们比如那个是我们原来败诉提再审，嗯，这两件的意思而已，那这两件都会提。那个没有确定就确定了，就是这样子。好，所以这两件都没了。没有，不是没了，就是确定中天审都确定了吗？但是我们另外还有16件案子，还有16件，我没有，我问你的是这两件嘛？你都过客了，以后也不关你的事。我问的是这两件，就结束了嘛？对不 对？好，没有问题。那我想要请问的院长哦，是上面几个主要，我帮你列出很多，你的这个荧幕板上面可以看到哈。
那在这个目前很多还有这个各种的上诉哦，那其中关于中天不予换照的条件里面，一审是中天胜诉，那目前 NCC 上诉当中，请问您的态度跟立场是什么？这一题请我们的过客先不要打 pass 哦，我看很清楚哦，您都说您是过客，来，院长。通传会啊，他如果是一个独立性机关呢、啊，那我的态度不重要，是他们委员自己讨论才重要。OK， 好，很好。行政院4月30号函送了 NCC 的委员好的名单到立法院里面，好，那请问您有了解过他们对于这些诉讼案的立场吗？还是因为您认为是独立机关，所以你只选人？对于他们所有的名单，对于所谓要不要上诉这件事情的立场，您是不清楚的。跟委员报告，这个名单是陈建仁院长所送来的。哎、欸，是。那您本因为您也要交接嘛，你不能说哦，那陈建仁的，那您总是跟陈建仁院长有些交接吧？虽然政权是延续的，但是不在其位就不谋其政。那所以院长没有跟我讨论到人选、哦，没有讨论。那您也没有跟这名单上面的委员询问过他们对于中天案是否还要上诉的立场？没有嘛，对不对？好，那如果这些委员他们都是坚持要上诉的话，您觉得这份名单在立法院会被接受吗？的可能性高吗？在以现在的国会环境来说，他既然要经过大院的同意，那就是大院的委员先进们在做决定。好，那当时一审败诉的时候哦 ，NCC 还发了新闻稿，很说很遗憾会上诉哦。那如果我们的这个 NCC 委员有一样的看法的话，我们担心的是浪费大家的纳税钱。我们可以看一下，先前我有跟这个过客主委讨论过这个事情哦。我们看一下，我们找出了从2018、2019、2020、2021、2022、2023年。编列诉讼费用跟法律咨询费用的比较，这简直是三级跳。到2023年，编列了高达1310万的诉讼费跟法律咨询费用。那我想要请问一下我们的院长，接下来的预算编列会往上还是会往下？任何机关捍卫自己行政的决定，进行诉讼或其他的救济，我认为这个是机关自己的权利。是，我同意，我同意。但是呢，你可以看到，以前我们需要的诉讼费跟法律咨询费用，2018、2019、2020，这也都是民进党执政期间啊，都是只有编很少150万而已。可是从2021、2022、2023年的时候，暴增到1310万元。这样子的一个条幅，那难道不是因为 NCC 出了很多的事情，然后导致很多的官司？官司我前面还帮你做了这个列表，每打一次官司，每一次的诉讼都会花更多纳税人的钱嘛。所以我问院长的问题是，您觉得接下来在您的任内，在 NCC 的这个法律诉讼费跟咨询费会高于2023年，还是会低于2023年？过去为什么这样高？我想再请主委说明一下。对，这我都知道了，我都问过了。我问的问题很简单，我只问，我只问编列预算的部分。这个、我理解。过客，我知道。我问的是未来，因为你之后已经没有再做主委了，所以我要问的是2024的预算，跟您是没有关系的。如果您接下来要继续接主委，我会问您，也会让您表达意见。但我要问的是，2024年行政院的预算会比2023年高，还是会比2023年低？这个问题只有我们的院长能够帮我们回答。好，回答委员，2024年的预算现在已经在执行当中了，他就必须照预算书里面所定的来执行。是，所以我的问题是会比较高还是比较低嘛？就照预算书里面的。那预算，我们现在预算的2024已经在执行了。对吧？我们的预算状况是比他高还是比他低？我可以解释。过客可以回答，因为现在是2024。因为我们那个我们的诉讼，你们2024编多少？2024因为是编在那个基金，我们是通传基金在编的。编多少？那目前来讲，因为还没有完全审议通过，我们只是通过单位预算而已。多少嘛？当然我们基本上来讲的话，大概是1000多万嘛。好，1000多万，我要问细部的嘛，因为1000多万是超过1310万，还是低于1310万？我们要看具体的数字，您都快要离任了，你还不跟我讲怎么办呢？没有多少钱？这个一
我们在112，我们一在执行上，112年是1100多万嘛，好，那2023年来讲，2024来讲也是差不多这个钱多一点，差不多哈、哦，真的过客哈、哦，部长，我希望您可以把数字搞清楚，会后跟我回复，因为我都在大院里面询问了，那具体的数字前几年我都列出了，我问你一个2024，甚至我问2025都不为过，那结果得到的是这样子的答案，我很遗憾。好，最后我要问哦，如果NCC 的最后就是中天案的最后败诉确定的话，请问已经被关掉的中天52台应该要如何救济？他们能够重新回到电视台的频道吗？能够重回52台吗？我们有没有针对这个部分有相关的想定？重新一个程序，已经被停掉的频道，即使经过法律的救济，他要重新回复，我相信还是有另外一个程序。必须遵照程序。谢谢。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讨论关于财划法的部分、哦、我们过客可以请回了、哦。密密麻麻的中央政策，3年来台北市自筹负担了381亿，我把所有都写给大家看的，这些都是属于我们中央提出了很多，我也很支持，是好的政策。但是呢，一大堆都是地方买单的，所以3年来台北市自筹负担了381亿。那最近因为在讨论财划法的关系哦，所以我们具体3个建议哈、哦。那这个部长可以不用回复，因为我是讲我们的建议而已。那您能够哈、哦、做，你们做，但不能做的话，我们会后做讨论，我时间很有限。首先是我们希望营业税100%回归为地方财源，其中50%按照各地的盈利事业而分配，50%纳入统筹。第二个部分是保障社福教育基本设施的一般性补助款。第三个是我们不能每次都是中央宣布了一个大的政策，最后呢由地方来买单，已经有很多次这样的事情，刚刚说过了，有381亿，所以这是我们希望能够做到的部分。那我想要请这个我们的院长简单说明一下那您的看法，不用讲太长，因为财划法本来就还在漫长的讨论当中。来，院长。我相信委员应该同意啊，这种财划法的这种内容的设计是一个非常精密的工程。同意。好，第三点，中央请客片面决定之后，地方买单。嗯。但是中央在各个地方做了那么多的公共建设，这么多的轨道工程，做了那么多的社会福利，这个都应该是属于中央地方互相合作的一环。理解哈，我同意您的看法，但我最后想要问一下哈。那针对财划法的部分，我们过去有明定保留分配款的30%首都加级给台北市。那未来如果财划法重新修法的话，这个3%的保留我们会继续留存下来吗？部长如果需要补充的话是可以的。我跟委员报告一件很惭愧的事情。很什么？我在台北市议会待过，是，我也在立法院待过。嗯，身为一个台北市出来的民意代表，我从来没有为台北市争取过1块钱的预算，因为台北市的钱确实是不少，其他地方需要的县市更多。我们如果从均衡台湾的理念来看，我们更应该有。但是我们过去都有3%的加值，这是事实吧？那就是因为台北市的，我们过去有这个嘛，对不对？台北市的预算的加值3%嘛。所以我们问的是说会不会保留？那您的意思看起来是会还是不会？我说这是一个很精密的工程，是但是就我过去在台北市的。这个经验来看，台北市的预算确实是蛮多的。好，那我们接下来哈，你说预算蛮多的，可是我也有很多基础的建设，希望行政院可以来帮忙。那我们应该均衡台湾跟其他县市来讲。我理解，我们要谈论是下一个主题了哈。财划法是一条漫长的路，我们会慢慢的稳健的来走。再来是呢，0403的大地震，好，对于各个区域来说哦，都有很多的损害的地方。那在台北市，尤其您刚刚说了。您是台北市议员出身的，跟我一样，我相信您对台北市有共同的情感。那我们看到呢，4月3号台北市也有很多的灾损，包含是呢屋顶房漏。我们直接给大家看这个图片哦，屋顶房漏、厕所跑道整修工程，我们向中央申请了2.13亿，那中央也谢谢你们核拨了64.8%。那台北市有自筹的部分，好，但是呢，除了这个之外哦。这个补助64%，但是我们也要特别再强调，台北市有很多高龄的这些校舍是嗷嗷待哺的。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
我们行政院主计总处里面提到的呢，最低使用年限，照理来说呢，钢筋混凝土学校的部分是55年，可是我们都是台北市出生的，您刚刚谈到，您过去也是台北市议员。下一张，台北市的校舍屋龄统计表里面，236所计校舍1530栋里面呢，60%的屋龄超过40年的有932栋。或许您看这个数据没有感觉，但我们看下一个，台北市的校舍改建计划里面，屋龄超过50年的，过去3年有2次以上的大规模剥落，包含这7年来总预算粗估420亿。裁员地方自筹的话，台北市就算您说的我们是有比其他县市有钱一些，但是呢也筹措只到40亿，还需要很多，为期7年的计划需要我们行政院来补助。想请问关于校舍提供台北市补助这一块，我们院长能否承诺来协助？我跟委员一样关心公共安全，尤其学校的校舍又牵涉到学生的安全，是，但是如果是属于地方自治事项，我还是认为地方政府应该勇敢地负担起这个责任。可是很多像包含是台中啊，其他建设、其他学校，我们中央都有做比较多的补助、中央政府在我们的预算允许的范围当中，我们会用刚刚我说的均衡台湾的理念照顾每个地方。所以我们刚刚讲的这一些部分，刚刚剥落啊掉这个补助，这个补助中央就对台北市的部分就这个属于地方自治事项，台北市政府应该勇敢的承担这个责任，已经很勇敢的承担很多了，但是还是有缺口需要地中央来帮忙。院长能不能够多帮台北市一点？如果中央行有余力的话，我们可以讨论。